男人站在街边数鸭子，数到120的时候，老板的女朋友果真回头主动约他打扑克。男人十分激动，表示要好好准备一下，结果倒头和自己的室友快乐了一晚上。今日电影《你的女儿会唱歌》，一段3人行的爱情故事，这才是普通人的青春。冈本是个废物男青年，他在一家书店上班，工作态度极差，经常无故迟到旷工。店长心知肚明，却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2000月薪就想让当代年轻人拼命，根本不可能。冈本很穷，住500块的合租房，连只皮鞋都没有，但是长得帅，浑然天成的颓废气质。如果在胸前挂上一把破吉他，别人定会以为他是追梦失败的流浪歌手。不知什么样的灵魂才能给这副躯壳注入如此浓墨的故事感。佐之子无可避免地被冈本吸引了。有时候女人比男人更喜欢挖掘未知，品尝新鲜，所以佐之子率先行动。路过冈本身边的时候，佐之子故意触碰男人的手臂，那一瞬间的顺滑和温热勾出了冈本的念想。他站在原地等待，果真2分钟后，佐之子小跑着回头，冈本紧张地摸摸兜，佐之子便递出打火机，猎手出击必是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冈本没有当面拒绝的理由，两人互留电话，约定合适的见面时间。人逢喜事精神爽，但冈本仍是一副丧丧的样子，因为佐之子是店长的女人。虽然此事没有公开，但每天晚上两人总是一起回家，这么明目张胆的行为足以说明所有。谁有胆子招惹上司？冈本必须承认他很怂，他就是个草包。正巧室友大雄心情不好，冈本便顺势而为，放了佐之子的鸽子，陪室友大雄疯玩一晚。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15。佐之子和冈本在同一家书店上班，抬头不见低头见的。午饭的时候，佐之子主动坐在冈本的身边，质问为什么爽约。冈本自知理亏，送还打火机。他既不想得罪佐之子，也不敢招惹佐之子，还是划清关系的好。冈本向佐之子解释原因，昨晚他喝醉了，一觉睡到大天亮，这个借口很符合冈本的人设。佐之子挑不出来一丝毛病，他执意要将打火机留给冈本，暗含的意思不言而喻。美丽的佐之子就是一支纯美的香烟，冈本必须要点。择日不如撞日，趁太阳还没落山，佐之子来到了冈本的家，早有预谋的故事便自然而然地发生了。这是一种奇妙的体验，因为踏进出租屋的那一刻，佐之子彻底侵入了冈本的生活。卧室里有张上下铺，空间很小，刚刚够折腾。大雄察觉里面的动静，自觉锁上门，不打扰二人的兴致。直到太阳西沉，大雄才赶回家。第一面，他只见到佐之子模糊的轮廓。家里食物不多，饥肠辘辘的3人到超市去采购。佐之子知道这俩人都没钱，在玩笑中直接付了账。不管尊严，不考虑现实，沉浸其中时只想要快乐。天空下起大雨，一把伞就是最好的玩具。3人的背影消失在潮湿的夜里，欢笑声也渐渐隐没的时候，欢乐时光就按下了暂停键。夜色已深，佐之子默默背起提包，名义上她仍是店长的女人，不管多晚都得回家。去车站的路上，冈本有些沉默，颓废的背上似乎顶着万钧压力。佐之子说，别想太多，店长也有家室，还有2个孩子，终究无法长久。冈本这才敢流露出不舍，在路口与佐之子吻别。此后，佐之子经常来找冈本玩，而冈本也想不到，终有一天，他的铁杆好兄弟室友大雄会成为他的情敌。好闺蜜之间的谈话有多劲爆？好闺蜜问佐之子，上下铺的感觉怎么样？佐之子老实交代，却没想到好闺蜜另有所指，不是问你床，是问你黑咻的怎么样。佐之子老脸一红，直说感觉还不错。佐之子和冈本已经交往了1个月，他不但熟悉了冈本的上下铺，也熟悉了冈本的合租室友大雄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有些想法开始渐渐变质。3人一起到舞厅857，佐之子在吧台前摇晃，沉醉在当前的人生中，什么也不想，只有爱情和快乐。这种感觉仿佛就是青春。冈本来到佐之子的身边，陪她跳舞，亲密的动作宣示着主权。片刻后，大雄也挤进来，3个人的脑袋凑在一块儿，每个人都用笑颜隐藏着自己的情绪。佐之子对大雄很有好感，他总是很包容。每次佐之子找冈本约会的时候，他都会默默躲出去，留下足够的空间。
两人把屋子弄得一团狼藉的时候，大雄也会一声不吭地收拾好。他很细心。佐之子打台球中途脱下了外套，大雄便关心地问是不是热了。三人行，冈本大步往前走，大雄跟在最后，提醒佐之子小心看路。谁能拒绝这种温柔呢？不知从什么时候起，佐之子提上裤子就想知道大雄的消息。如果说追求冈本是因为见色起意，那么对大雄的喜欢就是潜移默化和细水长流。三人朝夕相处，吃喝拉撒都在这个小出租屋。冈本不是傻子，佐之子不经意的行为早已流露出他的内心，但冈本从来不说，窗户纸一旦戳破就补不回原来的样子。爱上一个人会变得怯懦，会瞻前顾后，从被动的接受到主动选择。玩玩心态的冈本已经爱上了，可惜他已对佐之子丧失了吸引力。这天上班的时候，有个小偷偷东西，员工向冈本求助，冈本冷漠的拒绝，致使小偷逃走。员工气冲冲地问冈本原因，却不慎绊倒，十分狼狈。下班后，佐之子问起这件事，冈本不但没有反思自己的冷漠，还说想要揍那名员工一顿。自私、任性且不负责的话让佐之子觉得有些反感。他和冈本发生过很多次关系，却很少了解冈本真正的内质。颓废的故事感在一件件消失中消磨殆尽，他才发现眼前这个男人到底有多普通。两人回到楼下，正撞见大雄配合警方调查，问他什么原因，大雄只说没事。两相对比，大雄的坚强和隐忍更加吸引人。佐之子要和店长分开，既然要分开，最好当面了断，说清楚。冈本笑得很无所谓，问道：你和他不是玩玩吗？用不着这么麻烦吧？佐之子生气地推开了冈本，他终于开始嫌弃这个男人的无畏和冷漠。冈本放走小偷的事情被员工报告给店长，冈本本以为会招来一顿批评，没想到店长却叮嘱他要好好对待佐之子。原来店长3年前就离婚了，佐之子和他是正常交往，为了减轻冈本的心理负担才撒了谎。冈本这才察觉到对佐之子的亏欠，可惜佐之子这次孤注一掷，并不是为了他。女人迷茫地躺在床上，她主动追求了现男友，结果经过相处又喜欢上了男友的室友。佐之子现在脑袋有点懵，她不知道自己到底又是头脑一热还是真心实意。听说两人能不能在一起，去旅个游就知道了。于是已经辞职的佐之子约上失业的大雄出去放松心情。冈本也想去，但是退缩了，他习惯隐藏自己的想法。那两人兴冲冲收拾行李的时候，冈本黯然离开，独自蹲在马路牙子上吃闷醋，而佐之子和大雄开启了心灵之旅。佐之子问大雄：你觉得冈本是个怎么样的人？大雄说他毫不掩饰，可以很轻松的相处。佐之子却有不同的观点，冈本很胆怯，畏惧表达真实的想法，他将自己隐藏起来，将冷漠留给所有人。佐之子打定主意要和冈本分手了，在他眼里大雄才是值得的人。大雄的人生经历比冈本更苦，母亲身患重病，仍能展示出坚强乐观的一面，和这种人生活才有奔头。歌房里，佐之子为大雄唱了一首情歌当作表白，大雄小声跟着唱了起来，一段新的感情建立了，两人心照不宣。在家老老实实上班的冈本还不知道佐之子的想法，听到员工说佐之子的闲话，冈本一改蔫巴的样子，两拳把员工揍住了院。那名员工伤愈后对冈本怀恨在心，拎了根木棍偷袭冈本。冈本一瘸一拐地回到小出租屋，可怜这时候连个能照顾他的人都没有。冈本吃饭的时候有人敲门，此人是大雄的母亲。冈本答应他，等大雄回来让他回电话。大雄回来之后就在楼下煲电话粥，屋子里只剩下冈本和佐之子，气氛说不出的尴尬。曾经亲密无间的两个人已经没有了话题，而大雄一回来，佐之子就围着他打转。冈本察觉到，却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他还不够勇敢。母亲突然重病，大雄决定第二天一早赶回去。佐之子急得跟自己的婆婆妈出事了一样，嚷嚷着要陪大雄一起回去，还要拉上冈本给大雄打气。大雄拒绝了佐之子的好意，独自来到医院时，母亲已经离去。医院里充满了消毒水的气味。大雄努力回想三个人在一起时的感觉，却发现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不管如何努力，他们都回不到从前。佐之子向冈本提出了分手，他说：对不起，我决定和大雄交往了。冈本点点头，两人的行为早就表明了一切。
听说目光斜斜向上就能堵住泪腺。冈本偏过头说，既然如此，我希望你能幸福。佐之子要去找大雄，冈本送他去车站。两人走过一段很长很长的路，在路口的时候，冈本叫住佐之子，他说，我仔细想了想，觉得你能遇到大雄真的很幸运。这些话可以骗过佐之子，却骗不过自己。转身之后，强撑的脸终于垮下来，他一次次回头，却只看见佐之子的背影消失在建筑后。空荡荡的路口只剩下冈本一人，他站在原地默默数鸭子，如初次见面那般，从1数到120。佐之子始终没有出现，难道要放任心爱的女人离开吗？冈本鼓起此生所有的勇气，奔跑着追上佐之子。他说，我说谎了，先前那些话都是骗你的，我爱上你了，求求你不要离开我。可惜太晚了。佐之子一步步后退，他说，不要为难我。电影《你的女儿会唱歌》讲述了一个女人和2个男人之间的爱情纠葛。佐之子本有一段稳定的关系，却因执着于年轻的爱情滋味，闯进了冈本的生活，又在相处中爱上了冈本的室友大雄，展现了底层小人物的恋爱状态。佐之子和冈本是书店服务生，大雄刚刚失业，3人挤在密不透风的小出租屋里，反正没有未来，倒不如及时行乐。他们卸下心理负担，相处的模式令人乍舌。爱情的开始是颜值，所以佐之子迷上了颓废气质的冈本，但优秀的内质才更吸引人，所以佐之子最终又爱上了大雄。一厢情愿的挽留又有什么用？冈本改变不了现实，也不愿改变自我，就只能接受不如人意的结果。